收看《小森日记之琴声会友》。今集为大家送上的钢琴音乐是一首非常出名的诗歌《友谊地久天长》，原文是苏格兰文，意思大概是逝去已久的日子，是18世纪苏格兰诗人罗伯特·彭斯根据当地父老口传录下的。这首诗后来被谱了乐曲，除了原苏格兰文外，这首歌亦被多国谱上当地语言，绝对是一首脍炙人口的世界名曲，基本上是地球人都听过了。但很多人都对这个旋律熟到不能再熟，也知道这歌总出现在什么场合，记得当时的心情，却总想不起它的名字。接下来，请大家细心欣赏《友谊地久天长》钢琴简谱弹奏版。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